句句轻柔，扣人心弦。刚刚美国总会演绎中表达的爱与慈悲，是灵山法会留下的真善美，千百亿劫都不会消失。今天金藏演绎将要描述这个永续的精神，灵鹫山上不散的法会。慈济55周年，全美慈济人在7月吉祥月闻法入金藏，领受2500多年前佛陀在灵鹫山上宣说大法的瑞相场景。不过，在灵鹫山上，佛陀希望会众理解无量从一生，诚心的去学源头的那一圣实法。因此，《无量义经》之德恨品、说法品、功德品，志工再度学习勤行菩萨道，破除我执，去习气，回归清净本性。慈济美国总会在中曲的演绎，结合手语和舞蹈，再次与 STC 顺天联合基金会携手，舞者反复在词曲中体会生命的种种意境，透过肢体和表情诠释蜕变。像我在跟舞者们讲，我们人的一生不是什么事情都顺风，都是那么顺遂的。那人的一生一定会遇到很多的困难，很多的问题。那你怎么样呢？去克服这些困难跟问题，怎么样让自己踩出来？那就是靠智慧去寻找答案在哪里。慈济美国总会有108位入金藏者，来自慈诚委员、各功能团队、慈青、慈少，也有家长。我心中感到非常的喜乐，也从中再一次的学习到慈济的爱和慈悲。那这次有入金藏的机会，刚好呢，我算是我一个对自己的一个承诺哈，就是说希望也能够透过入金藏，真正的投入慈济，然后跟着上人的脚步。2019年底开始，人类正在经历一场大灾教育，全美慈济人也借由法华会上金藏演绎，推动如素持斋戒，从内而外慈悲利他。大爱新闻真善美之工美国综合报道。